非洲在中国人印象中是贫穷之地，以前除了最南头和最北头有几个中等发达国家之外，其余基本都是穷国。现在南非走下坡路，就只剩下北头几家还能一看了。但实际上非洲也有比中国富裕的国家，有些小国的政府机队甚至还相当的气派。按人均 GDP 排名，非洲最富裕的国家是塞舌尔，人均2万多美元，几乎是中国的2倍。但塞舌尔是海岛国家，法律相对严格，政治相对清廉，很多人不把它当作非洲国家对待。再说它也没有像样的政府机队，因此不在我们谈论的范围之内。非洲的大部分国家是穷国和小国，小国的领导多半买一架二手的公务机当坐骑，有些置办了波音 737BB 舰或者是空客 A319C 舰，有些元首出门时使用本国航空公司的飞机，也有很多他的老百姓实在没有油水，那么出门就只坐民航了。但以下3个国家拥有巨大的豪华的全球遥遥领先的政府专机，让不少富裕国家的机队都自愧不如。他们分别是摩洛哥，咱们前不久介绍过，摩洛哥是王国，与中东一些国家一样是由国王统治的。摩洛哥国王拥有一架波音 747-8 专机，非常气派。此外，该国还拥有一架波音 737BB 舰，不过出访的时候基本上只使用一架 747-8， 相对要节俭些。第二个是埃及，埃及的旅游业发达，土地也相对肥沃。虽然老百姓普遍不富裕，但埃及一直算是非洲家境较好的国家之一。2022年，埃及政府购买了一架机龄11年的波音 747-8， 将它改造成了政府专机。这架飞机就是此前一直在美国沙漠里晒太阳的那架。埃及政府从此拥有了顶级座驾，元首参加国际会议的时候很有排面。第三个是赤道几内亚，摩洛哥和埃及的 747-8 虽然是顶级座驾，但是要论机队规模都比不过赤道几内亚。为什么这样说呢？赤道几内亚是西非小国，老百姓非常穷，但近些年几内亚湾发现了油田，所以赤道几内亚政府就像城中村的村委会一样，赶上拆迁后便迅速膨胀了起来。据称赤道几内亚探明的石油储量约56亿桶，相当于2000多亿美元，因此买几架政府专机跑关系，以便领导人民群众尽快富裕起来，这个理由说得过去。根据网络资料，赤道几内亚政府现在拥有一架价值2亿美元的波音 777-200LR 专机，一架波音 767-300ER 专机和一架波音 737BB 舰专机。最关键的是，这些专机不仅会结队出行，而且有时候不够用，甚至还要租赁国外航空公司的飞机。前不久普京总统访问中国时动用了约20架专机，大家不觉得稀罕，因为俄罗斯国富力强，航空工业又极其发达，而且他用的都是俄国产飞机。但是一个很多中国人都不知道在哪里的非洲小国也能动用大型的专机机队，这难道不是很气派吗？最近赤道几内亚总统来中国访问了，飞友们又有了一次膜拜非洲最豪华机队的机会，幸运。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下期见。